佛教导我们没有别的，回归自性而已，回归自性就跟他一样啊，一丝毫差别都没有啊！一切众生跟一切诸佛如来是一不是二。 众生迷惑颠倒，分自分他，嫉妒障碍，觉悟的人没有。觉悟的人呢，他只有一个意念，帮助没有觉悟的众生呢，赶快觉悟。这是心得，法而如是。 祝福如来在他方示现，我们明白之后啊，要觉悟，要学习，我们没有办法转变这个世界，也应该要转变自己。 中国老祖宗所谓“行有不得，反求诸己”，这句话是讲我没有能力转变别人呢，我有能力转变自己，这就对了。自己真的转变了，影不影响别人？影响。为什么？互变相知，哪有不影响的道理呢？ 那影响好像没有感应，没有感应是那是我们自己业障深重，诸佛如来这个意念，自性变现的物质，那物质就是自性，所以它的能量有那么大。 微微一动就周遍法界，有那么大的能量，那么我们就能想到，十方世界诸佛菩萨有多少？他们所发射的这个能量。 信息，我们都收到啊！收到什么有感觉？是我们自己有障碍。这是早年呢，张家大师告诉我的。这个障碍什么？这障碍叫业障。佛法里面讲两种。 业障很多，两大类，一类是烦恼，一类是所知。这两种业障啊，障碍我们没有办法感触到信息。那这怎么办呢？普贤十愿教导我们。 铲除业障，我们能把业障铲除了，十方诸佛菩萨信息我们就能感应到了，感应不可思议。 诸位想想，在我们现在这个社会，这些聪明的科学家、研发这些高科技，像我们现在的传媒、网际网络、卫星电视，不就是讲的？
互变相知吗？不就这个道理吗？聪明的科学家都能够把这一个信息传递方式啊，用科技的方法能够做到互变相知，佛菩萨明心见性，他怎么会做到？啊，所以我们越想越有信心，越想越肯定，是没错。啊，我们相信了，明白了，肯定了。下面应该做的那就是忏除业障啊，让我们的本能恢复，这是正道啊！啊，你看佛在大乘经里面时时刻刻劝勉我们放下执着，正觉现前啊，你就开始有能力接受一部分信息啊，这个信息真的是从四面八方啊，不但现前，过去的、未来的信息全都能收到。啊，佛经里面想所讲的数穷三际横遍十方，所以你要是问为什么有这么大能力，整个宇宙是一体啊，这在前面我们学到的它是一体，所以有这么大的能量啊，这种德能全是自性里头本来具足的啊，凡夫业障受重显不出来啊，佛告诉我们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啊，虽然讲这三桩事情，这三桩事情把整个宇宙全包尽了啊，大乘教通常讲的性相、离世、因果都包含进去了啊，佛教导我们没有别的，回归自性而已啊，回归自信就跟他一样啊，一丝毫差别都没有啊！啊，一切众生跟一切诸佛如来是一，不是二。啊，众生迷惑颠倒，分自分他，啊，嫉妒障碍，觉悟的人没有。啊，觉悟的人呢，他只有一个意念，帮助没有觉悟的众生呢，赶快觉悟。啊，这是心得，法而如是啊。啊，那么这是说明，啊，也就是说明。还原观上讲的一切诸法生起的现象
出生无尽的。啊，这是成缘起。啊，底下说明，如业语言变因多缘，此一在聚多，业力它也多，它就互相像一个网状一样啊，一个网孔就居住所有的网孔。啊，所有的网孔里面，哎，成就这一个网孔。一界是多，多界是一，一多不二啊。啊，说一若不多，这个一。感应就不变了，啊，不变就不成缘起了，啊，所以量子力学家告诉我们，这根据他们研究的发现，每一个小粒子都应当尊重。为什么缘起要靠他们呢？互变相似，少一个也不行啊！啊，像我们身上这身体的结构，啊，外面五官，里面五脏六腑，少一个都不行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给你放大了。啊，你容易懂，你少一个都不行啊！啊，太微妙了！啊，你说原来是一个细胞，为什么会长成这个样子？啊，谁在那里操纵？谁在那里主宰？说不出来，外国宗教是神造的。神造的，我们才问，那神是谁造的呢？啊，佛法里头不是神造的，佛法说自性本来就具足，你看智慧德相，这是德相啊，智慧是精神呐、啊，啊，物质里面的德相，啊。一个小光子，一个小光子组织起来，成为这个人形。啊，这个人形，用光子来算的时候，那个数字是以兆为单位呀、啊。啊，总有多少亿兆啊，才组成这一个人身呢、啊？啊，我们以外一切物质。都不例外，就是这个东西组成的啊。科学家讲啊，组成的不一样，振动频率不相等啊，有快有慢啊，是这样形成不同的物质现象啊，也是振频的不一样啊啊，精神现象不一样。啊，物质现象不一样，我们不容易发现，精神上可以发现。啊，你看我们在喜悦时候，那震动啊。啊，发脾气的时候那个震动啊，那个差别太大，你会很明显的感觉到啊。啊，发脾气全身发热。啊，人被吓到说浑身发冷啊，那很容易发酵的，那就是振动频率不一样啊。啊，
所以物质现象跟精神现象全是波动的现象，到最后都能回归到波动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